入冬了，多给孩子喝萝卜汤。今天欣姐找了一个特别好用的挖洞小工具，把准备好的白萝卜、胡萝卜、青萝卜去皮，切段，段越长，汤量就越多。用这个小工具，把胡萝卜中间掏个洞，白萝卜跟青萝卜用大的，胡萝卜用小的，这样材料就准备好了。先把瘦肉在开水里焯一下，把血沫子撇掉，往萝卜盅里加入瘦肉块，3-4颗枸杞，加入约7成高的水量，不要加满了。给每个萝卜盅都加一个小帽子，就可以开蒸了。水开上气大概30分钟就差不多了。哇，一掀开盖子，满满的萝卜香味儿。每个汤盅里加入少量的盐，一点小葱花。都说冬天萝卜赛人参，萝卜炖肉汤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可增强孩子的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今天你也给他试试做，欣姐带你做好汤。